今天雨下的超大，不过也变得很凉快了，感觉比较舒服。今天中午吃这个牛肉汤面，刚刚朋友经过这边，刚好有空帮我买过来了。现在这个鼻炎胶囊我改定时吃，因为我鼻子的症状改善得很慢。定时吃之后，现在应该有比较好了。如果视讯门诊看那个清冠1号，开清冠1号的话，他要传这一张，就是你每天的症状，然后传7天给回去给那个中医的门诊，他们要做记录，不然的话你就要变成自费。嗨，大家好，这个是我确诊新冠的第9天了。因为昨天症状也没什么特别的改变，所以昨天就没发了。像我今天的症状大概就是鼻水还有一些，然后疲倦感还有，然后咳嗽现在变成反而有一点点加剧。咳嗽现在是喉咙不会痛，可是我现在都是因为喉咙痒在咳嗽，基本上大概也不太有咳出痰了，可是鼻涕倒流还是蛮多的。明天就是我隔离的第10天了，我明天应该还不会做快筛，因为听了其他朋友的一些经历，他们其实到了第8天、第9天做快筛，其实都还是阳，所以其实我们隔离这个10天，其实阳性出去的几率是很高的，所以我决定第11天我解隔的时候，我再做快筛，再给大家看看结果是怎么样，是阳还是可以转阴。这就是我第9天的症状，给大家参考。拜拜。